哎，范将军，快！婉婷带来了要紧的消息。什么消息？奴婢正在禀告大王，波平秘密前往鲁国了。去鲁国做什么？听说齐国要讨伐鲁国。说下去。奴婢只是听说波平去了鲁国，就是为了这件事。没有其他的吗？对，还有一桩，说齐国派来使臣，这使臣来做什么就不知道了。范将军怎么想？大王，越国的机会来了。对，寡人也想到了这一层。齐鲁大战在即，这时候齐国派来使臣，一定是要吴国助其伐鲁，而夫差却又在这时候派伯嚭密访鲁国，这说明了什么？这说明夫差是不肯帮助齐国的。他不但不帮齐国，还很可能联络鲁国，一起对齐国下手。是这样，一定是这样。我们希望鲁国战胜齐国吗？对我们最有利的不是谁胜谁负，是这场大战能把夫差拖进去。时间拖得越久，就越能消耗吴国的国力，到时候我们也才能伺机而动。大王，我们必须知道更多的情况。婉婷，奴婢在。你马上去见他。见谁啊？危机宫内的新主人。夫人，管家呢？回夫人不在这里，叫他来见我。是。夫人，这院子小得让人憋闷得很。我吩咐过，把那面宫墙向外扩出20步。你们为什么还不动工啊？夫人，这王宫里的建制都是先王所定。先王已然不在了，现在该听大王的。可是大王并没有这样的吩咐。难道我的话就不算数了吗？夫人的话的确不算数。不过人说不知者不怪，夫人生在越国，长在农家，不懂得这王宫里的规矩，也在情理之中。大胆！你敢这样对本夫人说话？来人！在！拿下他！夫人好大的脾气！要理论，我陪夫人一起去见大王。这是王宫，不是农舍，院子可不是说破就破的。是啊，再退20步就比皇后的寝宫还大，那可是僭越的罪过，已经是一步登天，该知足了。你们，我让你们拿下他，为什么还不动手啊？夫人，这位老管家侍奉了2代先王，夫人不要和他计较了。我不管，拿下他！你们给我拿下他！你，夫人，大王来了。大王，他欺负妾妃，他说，大王，正旦夫人嫌这宫院憋闷，要将那面宫墙外扩20步。我告诉夫人说，这王宫里的建制都是先王所定，不能擅动。夫人就不依不饶了。大王，他说我生在越国，长在农家，他根本不把我的话放在眼里。我只是想。夫人要你们拿下他，难道没有听见吗？大王，大王，走！逐出宫去。走！大王，大王，走！看在先王的面上，饶了我吧，饶了我吧！下次我不敢了，大王。记住，夫人的话就是寡人的话，你们要像对待当初魏姬夫人一样，没有半点不够。寡人绝不轻饶。是。大王，来呀！
喝杯茶吧。让他们都退下。大王像是很疲惫的样子啊。我正在等待太宰的消息。太宰的消息？伯嚭去了鲁国。事情一旦进行顺利，寡人一展抱负的时机就要到了。那就快和妾妃也说说，让我和大王一起高兴啊！齐国送来国书，要我助他们伐鲁。可寡人一眼就看出了其中的诡计，所以我要反其道而行。我让伯嚭去鲁国，与鲁国结盟。与鲁国结盟？为什么要和鲁国结盟啊？因为齐国要暗中扶持伍子胥与寡人作对，而寡人北上中原，最大的敌人就是齐国。等齐鲁之战一开，寡人要亲率10万精锐杀向齐国，即使不能灭掉他，也要让他元气大伤一蹶不起，而后再转过头令鲁国称臣。妾妃不懂什么打仗的事，可是听大王讲话，真的让人很振奋。总有一天，列国会知道，领8诸侯的唯我吴王夫差，这样寡人就可以告慰先王的在天之灵了。妾妃相信那一天不会太远了，因为当今天下，只有我们的大王是顶天立地的大英雄。知道我为什么喜欢你？因为你从不让寡人扫兴。奴婢是大王的女人，从灵魂到身子都是大王的，只能给大王添幸啊。要是扫兴，还要我们女人干什么？婉婷，我的正旦姐姐呢？嘘，叫夫人。她在哪儿？和大王在寝房里。这白天大王也在这儿，我这位姐姐可不得了了。那是今非昔比，连她的脾气都变了。快去告诉大王，就说太宰回来了，正在书房候着呢。是。婉婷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看看正旦风能飞，还认不认我这个小姐妹？哼，哎，太宰大人在书房候着您呢。大王，你不要为了国事过度操劳，要珍重身体啊！你得空的时候要常来看看奴婢啊，奴婢一直在这里等你。大王慢走。婉婷，正旦，你该学着懂些规矩了。是，夫人。我见过王后、魏姬，还有西施的寝房，哪都没有你这里漂亮，真像神仙住的地方。他们算什么？我要把我的寝宫收拾成这吴王宫里最美的宫殿。又是他们让你来找我，勾践大王让我来找你，难道他不知道我已经是王妃了吗？王妃又怎么了？他是越国的大王，还是个做了奴隶的大王。可我是吴国大王的王妃，怎么能再听他的分派？难道你不是越国人，不是勾践大王的子民了？那当然。你告诉他们，我不会再为越国做事。
不要再来缠着我，不然我就去告诉夫差大王。赶紧离开这儿！离开这儿！一切都在大王的预料之中。齐王，鲁王只求自保。他说，打败齐国以后，所有的斩获，他不会要1分1厘。好极了。鲁王还同意大王先发制人的计划，待时间约定以后，一起向齐国发起进攻。大王想好拜谁为帅了吗？寡人亲征。这大王亲征啊！我要调派10万大军，杀他个迅雷不及。那伍子胥呢？你呢？暂且不能透露给他。是。那个江聪还可以用啊。臣正想说这件事情。江聪不但可用，而且还有大用。只要他得到大王的许诺，他一定就会答应和我们里应外合。开战之前，先派人见他，让他先开放几个必经的要塞和通道。寡人不战则已，一旦开战，就直捣齐国的都城。是。反正让他再为大王做事，已经不可能了。这倒早在预料之中。为什么？郑旦和西施不一样，一个工于心计，一个善良真纯，一个物欲多多，一个淡泊少求。他好不容易走到今天这个地步，必然不肯再去冒着失去这一切的风险。那该怎么办？只好把婉婷姑娘派到他的身边。大王，夫差现在最宠爱的就是郑旦，他整日在那里流连，我相信一定会有更多窥探的机会。大王觉得不可行吗？我们的一切，郑旦全都知道。如果他彻底反水，告诉了夫差的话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再说，他能不能接受婉婷，也未可知。大王请放心，郑旦可以不为我们做事，可绝不会拒绝婉婷，更加不会彻底反水。因为他一旦这样做，就等于出卖了自己，这就是他的软肋。范将军的主意好是好，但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想把我调到郑旦身边，就要说通那个女主管。听说呀，那个女主管是个极难通融的人。你去让孟瑶姑娘出面。孟瑶和千雍相恋，宫里的人都明白，千雍将来极有可能继承王位，所以不会不买他的账。让他去说通那个主管，必能成事。我听将军的。好，去吧。是。大王，我们派来吴国的女子不少，每一位都比婉婷姑娘美貌可人，可真正能为大王尽力的，舍她其谁？日后返回越国，寡人必定会厚待他。哎，婉婷，婉婷，孟瑶，孟瑶。哟，这身上真漂亮，是不是要做千元殿下的妃子啦？你还和我开玩笑？我怎么啦？我已经好长时间都没有见到他。别着急，可能是因为最近宫里发生太多的事情。你还好吗？我还是老样子。你是不是有机会到宁妃的寝宫去啊？那你快帮帮我。帮你什么？帮我想法子见到千雍殿下呀。这得看机会。放心吧，我会尽力的。谢谢你。你先别谢我，我还有事儿求你呢。什么事儿啊？你疯了吗？你别多问，我就想到他身边去。我不帮你。为什么？我讨厌他，他一点都不念姐妹之情，以为自己争宠，还恐了西施姐姐呢。我知道他的为人，可我就想到他身边去，你就帮帮我吧。哎，我说不帮就不帮。你真不帮？啊？好，那你让我帮你件千雍殿下的事，我也不管了。哎呀，我答应你，答应你。母亲，这是你最爱吃的果子羹，
快吃吧。谢谢母亲。吃吧。母亲知道要打仗了吧？打仗？你听谁说的？这2天，父王每天夜里都在秘密召见3军的将领。不会吧？母亲真的没有听说？没有。如果要是打仗，我也要上战场。胡说！母亲不是要儿懂得报国吗？儿学的那些兵书兵法也总该派上用场啊。你还小，我已经不小了，现在正是做事的机会。好了好了，不说这个，就是你想去，也还要你父王答应。再说这打仗不打仗，也只是你的猜测。快坐下吃吧，羹汤要凉了。那个孟瑶怎么样？好几天没有看见他了。为什么？不为什么。是你父王又说了什么？我是怕让母亲太为难。孟瑶和秋蝉一样，都是从越国来的罪奴。哥哥就是因为秋蝉受到父王的指责，我怕。我的千庸长大了，知道心疼母亲了。说真心话，你很想见他吗？母亲，刚才我在外面碰到孟瑶的一个好姐妹，她说孟瑶急着要见我，可是我没有答应。想见就去见吧。母亲答应让我去见她。你们还都是孩子，将来的事谁也说不清。不过我上次说了，你现在不用改变什么，不然反倒会引起别人的疑心。那我现在就去。谢谢母亲。梦瑶，别着急，求殿下啊！求殿下来了，求殿下来了，殿下。孟瑶。去呀！殿下，快去，快去呀！孟瑶。殿下还好吗？是不是已经把梦瑶忘到脑后了？没有，我没有。没有一时一刻不在想着你，让我好好看看你。也许是因为你，也许是因为西施姐姐，管家已经不让我做粗使的奴婢了。好，真好。殿下，我的好姐妹有件事要求你。什么事？婉婷，快和殿下说。姑娘好大的面子，多大的事儿，还把千庸殿下搬出来。你真愿意到那儿去？这郑旦夫人可是个难伺候的人，没人愿意上她那儿去。你怎么？我们是越国的同乡，总有个照应，谁还不想混个前程呀？跟我来吧。姑娘们都过来。你们夫人在吗？哦，正午了，夫人在歇息。这位婉婷姑娘是你们郑旦夫人的同乡，从今天起，她就来这儿了。姐妹们好。夫人睡好啦？你怎么又来了？这次来呀，可是不走了。我已经被分派到这儿来，侍奉高高在上的郑旦夫人。谁让你来的？当然是宫里的管事。又是他们的把戏。你别多想，这与国贼大王无关，是我自己要到这儿来的。为什么？自从来到吴国，我一直在洗衣房里做最脏最累的洗衣服。你封了妃，人家都说郑旦姐姐是个有情有义的人，我才突然想到这儿来的。请你关照我。你说的是真话？当然是真话。刚才我们同
香的份上，留下我吧。好吧，不过你要学着懂规矩，这不是在越国，更不是在家里。你要明白自己的身份。是，夫人。我去给夫人倒茶。大人，将军们都来了吗？还没有，大王正在候着太子来。轻着些。是。夫人请。我跟你说的话你都记住了？嗯，记住了。越国是没有指望了，你别想着勾践能有东山再起的那一天了。为了他们丢了自己的命，不值得。是，不值得。回禀夫人，我见到喜子了。他怎么说？他说这2天大王吃住都在书房里，不让任何人去见他。难怪他几天没到这儿来了。大王不见任何人，会不见夫人吗？去灶间把我为大王准备的吃的拿过来。是。为我更衣。夫人要去哪儿？你刚才说的对，大王不见任何人，绝不会不见我。我去看他。是啊，这几天吃住都在书房，夫人就该去看看了。末将叩见大王。免礼。谢大王。季雍将军，这相国府外面，回太宰，我已派人监看，暂且没有什么动静。伯邑和南宫呢？他们即刻就到。你们先过来。你在这里等着。是。侦探夫人。我听说大王在里面。夫人止步，大王正有要紧的事情。啊，我是给大王送些吃的。膳房已经准备了，夫人，还是请回吧。你敢拦我？是大王有谕。大王怎么说？大王说，任何人不得进入书房。任何人？这任何人里，不会有郑大夫人吧？本夫人是来侍奉大王的，你给我闪开！好，夫人息怒，我容小奴进去禀报一声。站住！要什么禀告？走。寡人决定首战定于艾陵。这块地方少山多水，难守易攻。你们看这里、这里，还有这里，都可以作为屯兵之处。伯邑将军，末将在。寡人命你为伐齐的右校司马。是。南宫将军，末将在。寡人命你为伐齐的左校司马。是。寡人从这里亲率主军，直捣艾陵。大王，我等战之必胜，不必劳动大王。是啊，有季雍将军统兵就是了。不必说了，你们都记住，所有的准备在3日之内完成，一切都要秘密。我们走。大王，就这么定了。太宰，各位将军，你们都退下吧。是。大王，几天没见，妾妃亲手做了几样大王最喜欢吃的东西，快来尝一尝。来，大王尝尝这个。可口吗？为什么？好吃极了。大王喝杯水吧。是不是要攻打齐国了？所以寡人才这么忙啊。你先回去歇吧。大王，
千万要保重身体啊！我知道。爱妃去吧。那妾妃先告退了。大王，小奴百般阻止正旦夫人，可是她……寡人要防的是伍子胥和他的属下。3天了，难得他送来这么好吃的东西。哎，让我来。大王，怎么了？啊，寡人在担心，早早晚晚正旦会发现婉婷的用意。他的心现在都在夫差身上，说不定会把我们全都说出来。我对大王说过，把我们说出来的可能不大，那样做，他只会引火烧身。我现在最担心的是另外一件事情。担心什么？如果他觉得受到威胁的话，会暗中把我们全干掉。难道一点办法都没有吗？事在人为。如果婉婷能说服正旦来见我们的话，事情就会有转机。倘若正旦不肯来呢？只好听天由命了。我去给夫人斟茶来。站住！你们都下去吧。夫人有何吩咐？你干嘛这样瞪着我啊？你自己心里明白。我明白什么呀？你刚才在夫差大王的书房里面鬼鬼祟祟，不仅偷看地图，还偷听他们讲话。那是因为奴婢胆小，第一次见到大王，不知如何是好啊。在我面前你还敢狡辩？你别忘了，我是怎么过来的。奴婢不明白，夫人在说什么？你不明白，我可明白了，明白得很。勾践看我不能帮他，就把你弄到我身边来，利用我和大王接触的机会，替他们打探。说呀，是不是这样？是，你说对了。我就是受勾践大王之命来到你身边，来为我们越国，为我们越国百姓做事。我现在就去禀告大王，你们就等着去死吧！声音放低些。这是我的寝宫，我怕什么？来人！把我抓起来很容易，但你会后悔的。夫人，什么事？夫人原本要你们备车出去，可又改主意了。是。这就对了。我想夫人应该明白什么叫玉石俱焚。你还是听我把话说完。说吧。不过，我是不会饶了你。你可以把我交给大王，说我是越国奸细，说我为勾践大王做事，可结果又怎样呢？你就难逃一死了。可正旦夫人你呢？我怎么样？恐怕也逃不掉一死吧。胡说！我是吴王的妃子，我是吴王最宠爱的妃子。正因为你是吴王最宠爱的妃子，他才更容不得你的背叛。自从我们来到吴国，你也是那马厩里的常客，你也没少为勾践大王做事吧？可惜，夫差大王是不会相信你们的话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吴王的妃子，我有什么理由帮越国？因为你要为你的阿牛哥报仇。阿牛？你该不会忘记这个名字吧？难道不是吗？当初就是吴国人杀死你最爱的阿牛，你就是为了给阿牛报仇才答应来做奸细的。这样的理由，有谁不会相信？谁说我和阿牛相恋？谁说他是我的男人？谁说他是吴军杀死的？谁说我是来给他报仇的？证据呢？证据在哪儿？
你是当然有了。我问你证据在哪儿？去见勾践大王吧，他会告诉你的。想毁了我，痴心妄想！我是吴王的妃子，我不是越国的草民。你想害我，害我，害我！我让你们害了我！我让你们害我！让你们害我！说，这是怎么擦伤的？罪臣实在不知道，怎么弄伤了他？不知道。追杀是大王的宝贝，在脑子上沾上记下。求你饶了他吧！闪开！你说不说？别打了，别打了！住手！官爷，夫人，小奴叩见夫人。出了什么事？回夫人，他们弄伤了大王的宝马。就是这个小伤，是，上些药不就罢了？是。这几个人都是我越国的同乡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就不要跟他们计较了。是。我闷了出来先走，跟他们说说话。你去吧。大王，来起来。起来吧。大王，勾践，我来就是想和你说明白，我郑旦九死一生才走到了今天。今天的郑旦，已然是这吴王宫里最高贵的女人了。刚才你们都看到了，我可以支配这里的一切。所有人的生死，都在我的手心里。当然，也包括你们。好不容易得来的一切，我不会再让人再夺了去。如果有人再让我为他去冒险、去卖命，那是当然不可能的。郑旦姑娘，称我夫人。夫人，请放心，我勾践绝不会再连累夫人。你说的好听。你们把婉婷弄到我身边，利用我和夫差接触的机会去刺探你们想要得到的一切，这还不是连累我吗？如果被夫差大王知道，我只能和你们一起死了。夫人说的不错，如果真的让夫差知道你过去为勾践大王做的事，也是难逃一死的。我做什么了？实在太多了。勾践大王一直对夫人心怀感恩之心。我没有，你胡说！勾践大王是知恩必报，夫人既然做了，又何必推辞呢？婉婷有没有对你提起阿牛的事？郑大夫人说，没有人能证明他向阿牛报仇。这需要证明吗？凡是从祝罗村来的乐女，哪个不知哪个不晓？我相信，为阿牛报仇的话，郑旦夫人也没少在西施和她姐妹面前说起吧，他们都会作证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我会让你们都活不到明天。夫人拿定主意了？那就不必等到明天，我们现在就去见夫差大王。真没有想到，你如此聪明，却非要走到鱼死网破的地步。把人为奴至今，早已经受够了。既然楚国雪耻无望，死就死了吧，死了也痛快。郑旦，今天把话对你说明白了，你应当清楚，我们不怕死，要怕死也不会活到今天。你走到这一步不容易，我们也并没想得更多，只不过是苟延残喘，希望有朝一日，君臣能活着回越国。我们只是请
郑旦夫人掂量掂量，对我们下手会不会得不偿失？兔子急了还咬人呢。要是我们真到夫差大王那儿把一切都说明了，我们大不了一死了之。可是夫差大王他对你的宠幸，还会像现在一样吗？不可能了吧？范将军，夫差大王就在他的书房里。不急，我还是想听听郑旦夫人你怎么说。只要你答应，事情可以两全。你尽管做你的王妃，我们再不会讨扰你。不管怎么说，你们的事情我就是不想插手。可以，你可以不做任何事，只需要答应把婉婷留在你身边。我答应，不过有一条，他不可以在我身边冒险。一旦他要被发现，我除了灭口，没有别的办法。好，就这样说定了。你们真以为终究会战胜吴国吗？不会有那么一天的。我之所以答应你们，不是害怕鱼死网破，我还是为了我的阿牛。是，阿牛在天有灵，也希望你能够为自己、为岳母、为祝罗村的乡亲做上一点事情。婉婷姑娘，夫人让我来照看大王。去吧去吧，侦探夫人说过了。喜子哥哥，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香枣和梨，你尝尝，好吃不好吃？多谢姑娘。哎，婉婷姑娘，大王正在筹划最要紧的事情，你不要惊动他们。知道了。去吧。哎，红枣。你的右路军和南宫将军的左路军在艾陵的北侧会合。寡人主率大军直捣艾陵。大王，大王，什么事？臣在相府中的眼线来报，说要出兵伐齐的事，伍子胥已经知道了。眼线还说，伍子胥很可能进宫来见大王。不妨事。寡人瞒他，只是怕他从中作梗。现在一切已然箭在弦上，怕他再做些什么。话是这么说呀，可军中的部将都是他的人，还是要对他多加小心啊。大王，太宰说的有理，大王这要多加小心呐。太宰，臣在。你前往相国府，就说寡人请他进宫。是。行着。小奴在。大王。明中召集群臣上殿议事。是。
臣叩见大王。相国身子不适吗？不妨，不妨事。快请相国落座。是。谢大王。寡人急召你们入宫，为的是这件事。齐鲁两国大战在即，这是鲁国国君写给寡人的信，信中提及齐国要出无名之师进犯鲁国，请我们出兵救援。寡人想听听各位的高论。怎么这么重大的事，寡人听不到你们的见教？大王，我们一直将齐国尊为上国，可他们日益骄横，对我吴国而言，早晚必成祸患。臣以为这是天赐良机，趁他和鲁国大战，我们正好可以歼其精锐，令其称臣。末将附议，大王要称霸诸侯，第一个要教训的就是齐国，这的确是联合鲁国大败齐国的难得机会。大王，臣也以为这正是攻打齐国的机会。何况齐国伐鲁是以强凌弱，大王这时候站在鲁国一方，正可以让列国看到大王才是扶危助困、不畏强暴的有德之君。说得对，大王就是要东援弱鲁，北拓强齐。你们的话我都听到了，可寡人更想听听相国怎么说。我说的话恐怕要让大王失望。相国请讲。臣还是先听听大王的打算吧。寡人当然不会放过这样的好机会。援鲁伐齐，臣以为这万万使不得。为什么？我吴国西有楚国之敌，南有越国之忧。相国，那越国早就被我们打得一败涂地了。可他们人未死，国还在。让相国说下去。如果我吴国派兵攻打齐国，楚国极有可能对我发难，而越国留守的臣子也会蠢蠢欲动。相国说的不错，可是，一旦齐国灭掉了鲁国，那齐国就如虎添翼呀。和楚国相比，他们对我们的威胁就更大呀。莫非相国的意思是要寡人和齐国联手？正是。如果我们和齐国联手，就为我吴国赢得了强国的时间。无论是齐、楚、晋、鲁，谁也不敢对我吴国有非分之想。等我吴国强大到足以震慑列国的时候，再图北上。既然如此，就请相国到齐国走一遭。只要齐国肯放弃发兵鲁国之想，寡人也可以放弃救援鲁国之心。至于两国结盟之事，一切都好商量。这习兵霸占来整万民水火的大事，就请相国不要推辞了。大王，相国最近身体不适，不宜远行，还是换个人前去吧。如果大王答应，末将愿替相国前往。大王，相国与齐王相熟，这样的大事，没有人比相国更合适了。还是请相国辛苦走一遭为好。好吧，老臣就走这一遭。相国，铁勒，末将在。寡人也担心相国的身体，你就陪同相国一同前往。是。有劳相国。大王好计谋啊！你明白寡人的用意了？臣猜的一样。你说说看。大王让伍子胥到齐国去，再攻打齐国，那齐国和伍子胥就产生矛盾，这样一举双得，何乐而不为？夫差派伍子胥出使齐国，说是去劝齐国不要攻打鲁国。这倒怪了。夫差一面连夜调兵遣将部署伐齐之战，一面又要伍子胥去做和事佬。他派伍子胥出使齐国调解世家，起兵伐齐才是真。
我敢料定，不等伍子胥回来，夫差的10万大军已然攻入齐国了。他这样做用意何在？这样既搬开了一块绊脚的石头，而且还能离间伍子胥和齐王。怎么说？夫差知道伍子胥和齐国关系紧密，这一次他去调解，当然会使齐王认为这所谓的调解是为了麻痹齐国，他与齐王的交情也就烟消云散了。范将军讲的有道理啊。哎，如此说来，要赶快把夫差进攻齐国的部署透露给齐王。对，还要请裘善将军马上返回越国，要稳重大方，要派几支精锐兵马伺机而动。将军说的详细一些。在吴国攻入齐国之后，我越国精锐乔装改扮成吴兵，混入其中，扰乱吴军的阵脚，助齐军一臂之力。好，即使齐国不能取胜，也要把夫差拖个半死。一旦夫差受挫，一定会把因由推到伍子胥的身上。这样一来，他们这对君臣就走到了尽头。如果能够除掉伍子胥，我们归越的一天就不会太远了。婉婷姑娘，奴婢在。你要对夫差最近的一举一动多加窥视，无论有什么情报，都要即刻报告大王。好，哎，去吧。哎，婉婷。话要记在心上，对你封妃的许诺，你一定会兑现。谢谢大王。好了，去吧。哥哥这是去哪儿？去见父王。见父王干什么？你不要问了。哥哥，母后的事儿我也很伤心，但是……闭嘴！不要再说这件事了。对不起，是我惹你伤心了。要打仗了。你是从哪知道的？哥哥，我听说。最近父王每天都在他的书房里召见3军的将领，后来又听人说齐国下了国书，要父王助其伐虏，这不就是要打仗了吗？相国。相国，末将要说，这齐国之行，相国万万去不得呀！大王暗中调兵遣将，却要相国去劝齐国息兵，这分明就是个阴谋。你说的不错，大王注入伐齐的心，我已经定了。那相国为什么还要去呢？况且相国有病在身，这不去齐国，大王也说不出什么来。不，这一趟老夫还非去不可。为什么呀？一来君命难违，二来老夫要尽一切努力阻止这场无期之战，不然我吴国在不久的将来将会陷入一场灭顶之灾呀！要是相国去见齐王，那就能阻止夫差大王伐齐吗？齐国要对鲁国动兵，夫差大王伐齐，就有了扶弱助困的理由。如果能说服齐王放弃伐鲁的念头，也许就能使夫差大王重做打算了。我看未必。的确是未必。不过，只要有一线希望，老夫也要搏上一搏。铁人啊，其实老夫心里想到的，比你想的还要多。尽人事，顺天意吧。既然没有别的选择，那就只有义无反顾了。
是谁的主意？儿不知道乾隆弟弟也要从军，儿和哥哥是偶尔遇到的。起来吧，请父王答应吧。父王不答应，我们就不起来。父王，儿读书习武不就是为了这一天吗？钱雍，儿在。父王答应你了。真的？谢父王。父王，你的母后不在了，我答应过她要好好的保护你。如果母后在，她一定会答应我。倘若父王不答应，儿就去做士卒，死也要死在战场上。你的脾气真是像你母亲啊！父王就答应我吧。好，站起去吧。谢父王。哥，季雍，末将在。你要替寡人好好保护大殿下，绝不能有任何闪失。是，末将会把大殿下留在中军大帐，请大王放心。夫人，又要去马厩？是。你就真的不怕死？你笑什么？回夫人，我婉婷只是个普通人的女儿，能为国做事，为大王分忧，心中有的只是喜悦。如果真的让我死，那就死吧，我死而无憾。快去吧。像是有什么好消息啊！将军，恭喜大王，离我们归越的日子不远了。啊！范将军，婉婷跟你说了什么？刚才婉婷说，公子友和千雍要随同夫差参与伐齐之战。这和我们归越有什么关联？我一听到婉婷带来的消息，一桩计谋立刻袭上心头。将军快讲。大王可命裘善派人潜入吴军之中，寻找机会刺杀公子友。刺杀公子友？对，而且要将这罪名转嫁到千雍和宁妃身上，这样夫差必定心神大乱。只要他乱了神，我们就有机会了。刺杀公子友，能得手吗？大王，两军交战之中必有可乘之机。即便杀死公子友，这转嫁罪名，夫差会轻易相信吗？大王不必发愁，我已然要婉婷去做要做的事了。好，我们归越有期了，有期了。苍天佑我，苍天佑我！梦瑶，梦瑶，你答应我的事反悔了吗？怕了。既然不是，为什么要反悔？我怕金庸兵要知道，要知道的。因为王浩的事，他的心已经离我越来越远了。如果这件事被他知道，他就没有挽回的希望。你错了，想要挽回天佑殿下的心，没有别的办法，只有让我们越国强大起来。我们越国强大起来，我们这些越过来的姑娘才会有身份，才会得到吴国人的尊重啊！这样天佑殿下也能高看你。那你告诉我，你到底要找什么东西？你答应不问的。你去吧，去吧。千佑殿下在吗？在呢，在呢，快进去吧。
善攻者，敌不知其所守；善守者，敌不知其所攻。走啊！为乎为乎，至于无形；神乎神乎，至于无声。故能为敌之死命。梦瑶姑娘好，辛苦。梦瑶姑娘。婉婷，我有点害怕。你到外面去守着，如果有人来敲门，快告诉我。去。先生，请。殿下，请。哎呀！婉婷，快！这殿下说楚国先生要走啊，夫人马上就回来了，快呀！哎，走啊！哎，快！殿下，今天的课程记住了吗？好，这一课非常重要，务必谨记。田优，去送送先生。哦，是。先生，请。殿下，今天教你的，你一定要背熟。明天我再给你详细的讲解。哦，好。有什么不明白的，你先记下来。好。奴婢拜见夫人。你来做什么？我是。你是来找千英殿下的吧？啊。走，我们到房里去等他。是。那位西施夫人还好吗？不好。不好？不是不好，是……看你平日里挺灵巧，今天怎么说起话来吞吞吐吐？奴婢是说西施夫人的身体还好，只是大王已经很久很久没有去管挖宫。新人笑，旧人哭，这在王宫里是太常见不过了。夫人说什么？我是说，这王宫里的满园春光都让那个郑旦给占尽了。给我吧。夫人。木剑，
梦瑶姑娘一直在等你，你们去说说话吧。我还有事要做，不必了。哎，你就要随军出征了，梦瑶来看你，不要负了人家的好意。殿下要出征？不但他，还有大殿下。殿下要打仗，为什么不告诉我啊？是殿下的心里已经没有梦瑶了吗？这些天，殿下一直在躲着我，可再看我的眼光像冰一样凉。我知道，猜对了。你猜对了什么？殿下，不要我。梦瑶，你猜的不对，不对，我没有一时一刻不再想你，我没有一时一刻忘记你，只是过几天我可能就要去战场了，我怕我会战死沙场。你不会死，有我等着你，你就不会死。梦瑶，这谁也说不准的事。我不能让我喜欢的女人为我担心，更不能让我喜欢的女人守着一个死去的人痛苦一辈子。我不允许殿下再说出这样的话。再说我也不想分心了，这些日子我只想着一件事，就是那场八旗大战快点到来吧。到了那个时候，全天下的人都会看见千庸是吴王最优秀的儿子，是战场上最无畏的勇士。大王，歇歇吧。这婉婷为什么还没有回来？范将军让他去做什么？这太冒险了吧！不得已而为之，也只有这样，才会让夫差相信。一旦宁妃和他的儿子都成了罪人，这王后的位置就非郑旦和西施莫属了。你觉得他们哪个成为王后最为有利？当然是西施了。这郑旦不是已经不为我们做事了吗？做不做事，由不得他。他不舍得鱼死网破，更不舍得玉石俱焚。西施不是更好吗？他太重情了，远没有郑旦的心计和手段。而且，眼下管娃宫已经成为不是冷宫的冷宫。是。在我们来到吴国的月里之中，说起对寡人的忠诚，不管是西施还是郑旦，哪个都不如婉婷。这倒是。大王，如果有朝一日我们返回越国，你对婉婷，寡人也许会册封她为妃子。可是我的雅瑜永远是越国最好的王后。我们真的能返回越国吗？我相信范将军，这一天不会太远了。梦瑶姑娘慢走，梦瑶姑娘慢走。梦瑶，梦瑶，他们有没有发现
现你做了什么？那你先告诉我，你要找的东西找到了吗？你先告诉我，他们有没有问你什么？不，你必须先告诉我，你到底拿了什么东西啊？我真傻，为什么不问清楚，你们到底要做什么？不让你知道，是为了你好。这件事情你不用多管，将来勾践大王呀会重重谢你的。你干嘛？把东西交出来！快，把东西拿出来！你要这个干什么？我在问你，哎给我，给我拿！哎，还给我！如果你不告诉我你要这个做什么，我立刻上地法院去告发你们。去告吧，去告吧。如果你去那边告发我，就把所有的一切推在我身上。但是他们一定会怀疑你的西施姐姐，一定会连累她。去告呀，去告呀！你忘了，我们都是越国的子民，我们都在为越国做事。如果你背叛越国，背叛大王，将来还有脸回去祭拜我们的祖宗吗？那你告诉我，你要这个做什么？你把玉佩还给我，我就告诉你。是要除掉公子友。什么？你们要杀死大殿下，然后用他证明是宁妃夫人杀了他，是乾雍殿下杀了他。不行，不，我不能让你们加害乾雍殿下。把玉佩给我，给我！如果因为我加害了乾雍殿下，我现在就去死，因为他是我最喜欢的男人。我就是死，也不能做出那样的事情。婉玲姐姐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不要为难我。好，既然如此，你就眼看着我死在你面前吧。我的，可以被还回去，但是你千万要小心，不要让你妹发现，这样以后害了你，知道？大王，婉婷，我们等你很久了，拿到了没有？本来就要拿到了，可是后来来了人，没有办法下手。你，大王，我会再找机会的。好，你去吧。婉婷，你老实告诉我，真的没有拿到？我实在不忍心伤害窦梦瑶，她是我最好的好姐妹。我早就料到了。不过你一定要记住，这是生死相搏的大事，要不得妇人之仁，更要不得慈悲之心，不然早晚会断送了你自己。听懂了吗？嗯。走吧。停！禀相国，过了
了前面这条河就驶出边界了。相公，看着眼前这片江水，这让老夫想起一件往事。当年楚平王怀疑太子作乱，就迁怒在我父亲身上。为什么？我的父亲是太子太傅，于是我们全家被杀，只有我一个人陪着太子逃到了郑国，可郑国又将太子杀死。我只好逃出郑国，来到吴国。出了赵关，被眼前一条大江挡住了去路，后面的追兵见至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位渔翁搭救了我，他把我藏在渔船中，躲过这一劫。下船之后，我嘱咐他不要把我的行踪说出去。可这位老人家，为了让我放心，竟然沉船自尽，真是位大仁大义之人。所以，老夫会时常想起他。如今，尽管夫差大王疑我、恨我，可是，一想到当年是河吕先王收留了我，厚待我，再想想这位渔翁的舍命相救，老夫也就释然了。大王，大王，伍子胥已然进入齐国了。这么快啊？是啊，现在恐怕已经快到齐国的都长了。传寡人，今夜丑时，数路兵马齐发，秘密前往吴齐边界集结。夫人，你不是已经回去了？怎么？我一条帕子掉在这儿，所以回来找一找。找到了吗？嗯。找到了就回去吧。是。来人，夫人，去跟着那个孟瑶，看看他去了什么地方，见了什么人。是。你回来了。怎么样了啊？那边进去说，走。
回去的时候，有没有被人发现？宁妃夫人回去了。回去了？那他有没有看见你放回玉佩？也许没有。也许？他有没有问你什么？去看那个鬼鬼祟祟的是什么人？是夫人。他有没有问你什么啊？我和他说我的帕子还在屋里呢。你告诉我，你到底有没有把事情告诉宁妃啊？你真的没有说出去？你说呀，你到底有没有把事情告诉宁妃？我向天发誓，我如果说出去一个字，就让天雷劈死我。好吧，我相信你。禀报夫人，跑出去的像是宁妃宫里的婢女莲儿。莲儿？嗯。你们去吧。这夫人。我来找你，是要告诉你，你后悔什么？告诉你我后悔了，就不该答应帮助你们。你声音轻点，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你疯了？我没疯，宁妃和千雍是无辜的，你们必须打消再当他的念头，不然我会立刻告发你们。梦瑶，你回来！梦瑶，你去哪里？站住！进去，我有话跟你说。